新鲜绿茶加热，淋上特制白桃风味水果酱，放入柠檬片、蜜渍、凤梨切丁，温暖酸甜而不腻。另一杯热饮，蜜渍杨桃加入热冬瓜茶、乌龙茶，撒上黑糖粉提升香气，营造成熟口感。特色饮品一周卖出上千杯。甜甜的，浓厚水果味。是有加什么水果之类的吗？天气冷，首要饮店不约而同推出冬季饮品，抢热饮商机。这礼拜就是天气变比较冷，那比起上星期的销售的话，我们热饮的部分业绩平均都成长了30%以上。煮熟的红枣桂圆散发香气，桂圆红枣茶摇身一变成了特色热奶茶，轻轻一捞看得到满满配料。首阳饮店遇上冷气团来袭，马上销量增50%。桂圆老姜银耳。另一间知名连锁餐饮店更是把传统热饮加入高档食材，老姜银耳熬煮成姜茶，喝一口感觉身体变暖和。另一杯热奶茶加入玫瑰盐、普洱珍珠，翻完传统热奶茶，提供爱喝奶茶的民众有新选择。普洱奶茶、普洱珍奶，那也是比较一个创新的一个做法。销量的话是占比是大约是在我们的饮品中大概3%-4%。气温骤降，各业者推创新热饮，满足民众口腹之欲，抢暖商机，谁也不想缺席。记者孙莹、杨翔宇台北采访报道。